好，那么这个做完了以后的话呢，底下我们来看下一个，把这个大概今天整个这个东西捋一遍啊，说一遍啊。这个 Webpack 这个东西的会出现各种坑啊，你看我在用的时候我也有各种坑，而且记不清楚也很正常，这个东西也没必要记住，因为它3天上头改，好吧？但是呢来讲呢，你如果有了一个东西以后呢，你有了这一套东西以后，拿着这套东西反复可以用。这个日子就好过得多了，就不像那什么了嘛。然后呢，这个我们大概把开始的整个的这个情况再说一遍，就是说，首先我们开始的时候要新建一个文件夹，然后呢，我们在配置开发环境的时候要有 Webpack、Webpack CLI，然后 Webpack Dev Server，然后 CSS 相关的事情呢，我们是 CSS Loader、Style Loader、Post CSS Loader、Auto Prefixer、Less Loader。这些东西支持 CSS 相关的，所有这些东西呢，我们需要去把它整个的这个全都下载下来，那个安装下来，然后是 style lint webpack plugin 然后 style lint config standard，这个我们也当时知道，这是 style lint 相关的，就是 CSS 一个这是跟 CSS 处理相关的，这些呢是跟 CS 那个 style lint 相关的，OK。然后我们再看跟 JS 相关的，跟 JS 相关的 Babel，Babel Loader、Babel Call、Babel Preset Env，这个其实是解析 ES6 的，这个是解析 JSX 的，Babel Reset React。然后这是 ESLint，这跟 ESLint 相关的，ESLint、ESLint Loader、ESLint Plugin React，跟单元测试相关的 JS。然后呢，JS 的 Webpack。然后这个跟 file 相关的，就是说除了那什么以外，还有一些跟 file 相关的，比如 file loader 和 UIL loader，跟 HTML 编译相关的，还有 HTML webpack plugin，就是说动态的能够去生成，而不是写死那么一个 JS 状态。OK，所有这些东西，刚才我们看到的，也就是说，所以这块东西其实来讲，大家可能会比较头疼啊，而且说这个我装这一遍太痛苦了。有没有人觉这么觉得？其实来讲，而且还有一点啊，就是这个地方有的时候会出错，有的时候你会出现说哪个库没装，还不是你真的没装，其实是它这，比如它安装过程失败有问题了。所以在这里面呢，我们经常如果能生成这么一个干净的壳的一个东西的话，我们就留着。其实哪个东西最有价值，你知道吗？就这个东西最有价值。这个东西就是那个 package 点 json，它里面其实讲了所有的 dependency，所有的 dependency 全部都写在这儿，看见了吗？但这里面我们改一个东西啊，js 的2306，把这个首先说一点啊，这个如果间括号没有的情况下，这是精确的装到这个版本，否则的话它就是装到整个装到这个版本，只要有比它高的就覆盖它。所以在这里面，因为我们刚才说了，JS 的必须是精确的23.6.0，因为我们刚才装的时候 at 的。然后这里面告诉大家一个技巧：如果我底下这个东西坏了的话，我怎么办？有一个办法，可以把这里面东西都删掉。你说你小心啊，我可以把它都给删掉。删掉这个东西肯定起不来了。这就是刚才我们那个整个那个项目哈，我可以把它都删掉。而且平常的时候，如果你们保存这个 project 的时候，尽量把这个东西先删掉，否则的话，你可以知道，你知道这东西有多大吗？我给你看一下这个详情，看见了吗？2.8个 G，看见了吗？非常非常之大，所以这个东西很恐怖的一个东西。我一般给你们的时候都会把这个删掉，所以今天删掉也是说未来我这个东西都会整个给你们删掉啊。它有些东西好像还在占用。啊，这个东西没那什么，那么我把它删掉以后呢，这个东西还能起得来吗？如果删掉了以后，你就可以保存了。你看现在这里面就是干干净净的一些东西了吧？这个 build 这个东西也可以删掉哈，没有用啊。这些东西都可以删掉。那么删掉完了以后，那么在这儿，那么其实你用的时候就只用。这些是里边是文件，这里啊，当然这个是空的啊，就这里面这些东西是有用的。那我怎么在一个里头用以前，我怎么能够把它整个再重新恢复回来呢？在这打 cnpm install，你只要有这个 package 点 json，它就能重建出来。我们可以试一下，看见了吗？
他现在要重装27个包，等着吧。而且事实上我这么说啊，其实他这个速度还是挺快的，而且他这里面以小文件居多，所以每个占老大一块地方一个小文件，所以你会看到为什么他有好几个 G 大，但是其实你看安装的时候速度还是挺快的。 OK， 这样就完事了，然后再运行刚才的那个字儿了，看到吗？这个东西又没出来。是 build 没出来，好像是。重新 build 一下，npm run build。好，哎，等会儿，这就出什么问题了 ？Server response status of 404 not found， 这个为什么？这里边说一下为什么。这儿的话，这个又没改。这个地方，你想它的这是 build 的位置 ，build 的位置应该是点点杠 build， 应该在这儿。所以刚才它 build 完了以后，你看 build 这个地方是空的，然后这个地方反而有东西了。那么我们把它重新 build 一下。我们看啊，生成的位置在哪儿啊？怎么又生成到这里了？难道我没保存吗？生成到这里肯定就不对了。我现在把所有的清空一遍。这个地方好像也有。我这个整个把它删掉。难道没更新过来吗？对，这里你看 config 里啊，它怎么每次都会有呢？拷贝的好像有问题，这个设置还是有问题。它两个地方都什么时候？我看看哪个地方 ？product， base， their name。content 点 build test， 这个地方应该没错，但它两边都生成了，两边都生成，我们看一下吧，它应该是能跑的。对，现在是对的，但是那个地方又多生成了一个，回头我在底下去看一下它为什么会在两个地方都生成。但是基本上来讲，你找 build 一遍，然后每次 start 的时候，这个东西所有的东西都对的，都会出来。OK， 那么也就是说，我们通过这么一个办法，也就是说，如果你每次拷贝的时候，你可以把那个所有的 node modules 里面的东西都删掉，删掉以后，然后等回头再来用的时候，把它拿过来，然后直接运行，npm， 然后 install， 然后所有的东西就都可以顺向下来。然后我们看看今天啊，最后再说一点什么。然后这底下说的是当时某些文件是怎么做的，大概整个的一个流程。最后呢，我们说一点啊，就是说这个，我们其实看完了以后会总体有一个感觉，觉得这东西实在是有点难用啊。那么我们来说一下，其实刚才我们做的这件事情呢，官方是有一个叫脚手架的 ，React 的脚手架，你直接你可以用 React 官方的脚手架，不需要去配置这些这么麻烦的东西。那么在今天整个课程最后呢，我来给大家试验一下这个东西。这个东西是干嘛的呢？就是刚才我们做的那一系列的东西，脚手架可以自动化都帮你做。那怎么做呢？
首先这个地方我们从这出来，然后呢我们首先要安装一个，把脚手架装上 create、react app 杠 g， 一定要打杠 g， 它是全局的一个东西。好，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在这个地方打 create react app， 而且如果你那么你有一个，就是你看你的这个名字想叫什么，那我们在这叫005，这个需要一点时间，就是其实所有的我们刚才所装的包，你要的包其实在它里面都有，我们只是今天，所以今天你看我们一路走来做了很多很多东西，其实是把这个里面的东西拆解开，明天的时候其实我们可以直接用这个脚手架直接在上面用啊，不需要那么麻烦，稍微需要一点时间啊，我们等一等。好了，那么我们看第二，你现在有一个005，可以 CD005。那么你在这进来以后，你可以看到它现在其实这个东西就直接在这有。那我们把它打开看一眼。就刚才我们004费劲巴拉的写了那么多东西啊，然后你看它这儿。JSON 里直接就有吧，而且它的 script 你看它，而且它写的还比你好，看着样子就感觉不错吧，是吧？然后里边它的 dependency 其实就写了这么几个，然后呢 SRC 啊，这里边该建的东西都给你建好了，看见了吗？然后如果你要想启动的话很简单，它里面其实里边该有的都有，你知道吧，只是它没把这个东西给你拿出来，你很多东西你看不到，但是所有的这些东西都有。如果那什么的话呢，你看你可以这个 react script start， 那么它相当于这个其实它是它里边的工具啊，那我们还是怎么 run， 我们进来其实还跟原来一样，就是 npm run start 了就可以。好吧，这个东西就出来了。那你说这个我想改点我自己的东西是吧，我就在你就找到这个 JS 里面嘛，你看这不是个 header 的标签嘛，在这儿 edit 啊，我在这加一行 p 啊，别 p 了 h1 好不好，杠 h1 叫隔壁王校长来了。看了吗？更新出来了吧？跟我们那个一模一样吗？也就是说其实来讲我是把他们里边的那个东西，而且它是包起来的。我没有把它包起来，就所有东西都展在外边了。所以从昨天下午一点时间的课到今天整个的这段时间的课，我们其实就是讲了 Webpack 怎么去使用。那么来讲，那么最后你会发现其实用它的脚手架可以。那么未来呢是这样。我知道啊，很多公司不用缺省的 React 的脚手架。如果你是在小公司，你学习就是上手，你先拿脚手架弄起来就完了。大一点的公司呢，他们一般都会自己在里面做某些配置，这些配置有一些特异性的东西，比如说 Git 拉点东西啊，然后某些依赖的多加几个依赖的包啊，这都很正常。那你在这里边没法弄，所以来讲呢，那么或者你基于已有的脚手架可以改。或者呢，你就自己就是玩安全按那个过程弄一下，因为你弄熟了以后呢，大概也就是半个小时到40分钟，然后就能整个弄出一套来，然后就存在一个地方，每次用的时候就拖过来用就可以了，大概是这么一个情况。然后你只要有 Node 有那什么的，其他的都可以来使用。OK， 那么大概是这么一个情况。今天的课程呢，那么就到这里啊，那么我们明天继续，好吧？